大家好，我是木子。看我又来到哪里？来到我们那个镇上了。然后我又在买吃的、用的，过年用的。这几天街上的人特别的多哦。然后到现在这个下午的点了，都还有好多人在买吃的，基本上都是买吃的，还卖菜的，还卖对联的，卖鞭炮的，好多各种各样的。走，带大家去看一下。我这后面这个玩意好玩吧？再去看一下我们那里面的集贸市场，然后是那里面有好多那个鱼啊，什么蔬菜都有卖的。看到没有？这里面是我们这边的最大的集贸市场。妈耶，这条鱼跑出来了！我水，就拿个尾的好的，拿哪里看？然后这边有一家专门做那个豆饼的，去看一下他现在还有没有那个绿豆饼，炒的挺好吃的。老板，还有那个绿豆饼吗？看到没有，绿豆饼都抢完了，来晚了一点，因为我这个眼睛好像有点鼓起来了，好像没睡好这段时间。现在准备出发去超市大购物。我买了一大袋，拎都拎不起了。刚刚都在卖对联，一下子收摊了。东西也买好了，人家都收摊回去了，准备回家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可以给我点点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